欢迎来到熊猫主厨 ，Welcome to Panda's Cooking Channel。第一次来的朋友向你们介绍一下，我这个频道是用5分钟视频教你煮好菜。今天教大家煮芝士忌廉烤土豆，材料有：土豆2个约300克，马苏里拉风味芝士3片，淡奶油50克，黄油10克。糖1茶匙，鸡粉1茶匙，盐1茶匙。文本教学放在视频下方的详细简介里，需要的朋友可以到简介里查看。开始制作，把土豆洗干净原汁，放下冻水中大火，先把水烧开，转小火慢煮至全软熟透。观察土豆皮有轻微爆裂，大致已经熟透，也可以使用小牙签插到土豆里面，能完全插入即是已经熟透。煮土豆整个过程大概20至30分钟。把煮熟的土豆放凉后中间切开，使用小勺子把里面的土豆肉挖出来放置碗里。把1茶匙盐、1茶匙糖、1茶匙鸡粉、50克淡奶油、10克黄油放到土豆肉里搅拌均匀。并把土豆肉打成土豆泥。把搅拌均匀的土豆泥放到小碗里面抹平，此分量能做大概3份，也可以用大碗做成1大份。然后放上1片芝士，盖住土豆泥，因个人口味爱好可增量。再放进带烧烤功能的微波炉或烤箱，大功率约150摄氏度，烤3至5分钟，不同的设备时间均不相同。注意观察芝士表面呈现焦糖金黄色即可。出炉就闻到淡淡的芝士香味。用汤匙挖开，浓浓的奶油和土豆香味扑面而来，一口下去，芝士的咸香和奶油的香味融合得天衣无缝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点击右下角的订阅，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每一期的美味。你想吃什么？评论留言给我，下期节目给你做。再见。